干啥呀？新娃娃，新娃娃，新娃娃，新娃娃。今天就一把了，咱俩干嘛去？谁赢了谁吃。我小时候这最厉害，来，一二，嘿，嘿，继续，来，一二，嘿，干他，这回能吃了吗？再来，一二，嘿。这回我吃定了。再来一次，新娃娃，一二，嘿，不好意思喽，这是我的喽。哎呀，新娃娃，阅读图书，新娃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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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吃哪个？你当我傻呀？这白菜生的咋吃？哎呀，我吃个味儿。你当我是真傻呀？新娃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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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香。新娃娃，新娃娃，新娃娃，你吃个啊，新娃娃，新娃娃，你吃哪个？我吃这个，这里面指定新娃藏肉。娃，那我吃这个。这西瓜这啥也没有啊？这布丁呢？新娃娃，我还吃过。不要。这布丁这怎么不吃？新娃娃，新娃娃，
吃粉了，吃河粉。哎。真香。我还吃这个，我感觉这个挺香的。哎呀！真香。好吃。姐妹，咱俩换吧，这太干巴了，吃着没啥嗓子。是，那不一套的吗？哎呀！哎呀！啊，啥意思这是？这什么东西？猪头？骂谁呢？你吃吧，你吃猪头吧，你吃猪头。我给你买的猪头肉。什么肉啊？你才肉呢？猪头，猪头。我吃河粉。真香。猪头，看这肉，噔噔噔，这边龙抬头。